老公的大哥去世后，老公便把自己的工资卡交给了大嫂。念一，嫂子一个人带孩子，生活很辛苦。同为女人，你一定能理解嫂子的处境吧？理解，怎么不理解呢？只给工资卡怎么够？我把家里新买的洗衣机、电视、空调全都拆下来送到了嫂子家里，还把工作辞了，专门去嫂子家当保姆，一日三餐将他们母子伺候得服服帖帖。公婆问我要生活费，我说钱都给大嫂了，大嫂这么可怜，你们好意思要钱吗？老公说他想吃肉，我说大嫂一个人带孩子，家里的肉只能给她吃，女儿想去补习班，我说你表弟没有爸爸了，太可怜了，补习班只能让她上，前世你们都是大善人，这一次我比你们更善，看谁吃得消。老公的大哥车祸去世后，老公就把自己的工资卡给了大嫂，这一次我没有拦着，只因前世我刚表示不同意，他就破口大骂，说我冷血无情，同为女人却不能理解孤儿寡母有多可怜。公婆也站在他那边，说娶妻不嫌毁三代，还把这事放到了网上，害我被网暴。陆景川看我在走神，脸色沉了下来。江念一，你是不想我把工资卡给大嫂吗？我连忙摆手，怎么会？大哥没了，大嫂一个人带孩子多难啊！我支持你把卡给大嫂。听我这么说，陆景川的脸色才好乐起来。那就好，我还以为你会不同意，不过就算你不同意，我也决定了要这么做。说完，陆景川就拿着卡出门了，不用想，他肯定是去大嫂家了。我立马打电话找了几个搬家师傅，师傅，麻烦把我们家的空调、洗衣机、电视都拆下来，送到这个地方去。随后又给小区里知名的大喇叭婶子发了消息，有热闹看，速来，定位就是嫂子家的楼下。我故意让师傅找错路，开着大货车绕着嫂子家的小区滴了好几圈，确保大家都注意到，才在楼底下停住。嫂子，我来给你送东西了。孟璇和陆景川两人下楼，一脸疑惑，念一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掐了一下大腿，红着眼眶，上前拉着孟璇的手说，嫂子，大哥刚走，你一个人带着孩子不容易。景川说他把工资卡拿给你，可我想着哪里够，所以把家里新买的电视、空调、洗衣机都拿了过来给你换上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让你过得舒舒服服，不比大哥活着的时候差。一提到大哥，我就哀嚎了起来。大哥哟，你自己走嘞，让嫂子带着孩子可怎么摸过啊？一把鼻涕一把泪的表演了起来。孟璇尴尬的想往后退，被我用力拉住了。嫂子，你别怕，有我有景川，我们一定会照顾你的。围观看热闹的人越聚越多。长嫂如母，这家人对嫂子是真好。听说他们家男人车祸走了，孤儿寡母的是可怜。听说弟弟把自己工资卡都拿过来勒，真是有情有义，人间自有真情在，真是太感人了。看我把家里的电器都拿了过来，陆景川皱起了眉头。江念一，你搞什么？这都是他前段时间攒钱才换的新家电，我知道他心疼了。景川，嫂子新租的房子，石磨电器都没有怎么行，这都是家里新换的，正好给嫂子用。你们这些男人一点不比我们女人心细，就算你工资卡给了嫂子，嫂子也不会舍得买家电的，正好家里有，给嫂子换上，让她以后也舒服点。说罢，我换了一副质疑的表情。景川，你不会是心疼了吧？陆景川被点到，连忙摆手，怎么会，给大嫂用，我怎么会心疼呢？说罢，还跟师傅一起把家电搬到了嫂子家里。看到簇新的电视、空调和洗衣机，侄子陆秋书拍手叫好，太好了，我有新电视看嘞。我拍拍侄子的头，叮嘱他，乖侄子，以后有什么想要的，你就跟叔叔婶婶说，我们全都满足。真的吗？陆秋书闪巴着眼睛看向他妈，又看向陆景川。陆景川慈爱地说，你小婶说的对，以后缺什么你就跟我说，你是大哥唯一的孩子，我的钱就是给你花的。孟璇也在一旁点头称赞。看着他们三个人亲如一家的样子，我气得指甲都掐进了掌心肉里。前世陆景川对孟璇和这个侄子有求必应，对我和女儿却不闻不问。孟璇手里握着大哥几十万的赔偿款和抚恤金，还拿着陆景川每个月的收入，没事就去逛街做美容。
而我每天打着3份工，供女儿上学还有生活费。这一次我一定不会让你们好过。晚上，陆景川睡梦中被热醒，空调怎么摸不开，热死了，你忘了，空调送给嫂子了啊。我说完，搬来一台电风扇，心境自然凉。想想至少大嫂和侄子这会睡得香，我们也就忍忍吧。陆景川热得睡不着，让我明天去买个新空调。啊，我哪有钱？我1个月就赚3000，这个月菜钱都花了一半了，还有水电燃气等着我交呢。我的一番话让陆景川有火发不出，一晚上翻来覆去都没睡着。第二天一早，陆景川就起床准备去公司，公司至少有空调凉快。他走后，我立刻收拾东西，带着女儿新月一起来到了嫂子家。念一，你这是？孟璇带着起床气开门，看见我和新月站在门口，瞬间愣了。我急忙挤开他，走进房里。嫂子，我来你们家吹吹冷风，这天太热了，是真的受不了。他们家果然凉快得很，温度打得低，还不关房门。反正现在他们家水电都是陆景川在交，我们不用白不用。念一，这不好吧？我们家又不大，2个孩子也是不方便玩吧？怎么之前来我们家蹭空调的时候，不说2个孩子挤得慌呢？嫂子，没关系的。新月会自己写作业，我给你做家务打扫卫生，你就在房间里歇着，我们互不打扰，没关系的。我把孟璇来我家蹭空调的话原封不动送给了他，他吃瘪噎住了。我可比他懂事多了，至少我是真的会做家务，而他每次来我家只是口头说说，实际就坐在沙发上玩手机，实摸事也不干。中午饭点，我拦住准备点外卖的孟璇，拍着胸脯跟他说我来做饭。打开冰箱，好家伙，鸡鸭鱼肉满满当当。陆景川还觉得孟璇可怜，真是有病，我和女儿都没有顿顿吃肉，结果人家这满满当当的肉。看我迟疑，孟璇立马解释道，这是我爸妈给的，说看我们最近因为你大哥的事人都瘦了，托人从老家带过来的。我配合的点点头，他爸妈给他送肉吃，真是天方夜谭。自从他结婚后，我就没见过他爸妈几次，偶尔几次还是来跟他要钱给儿子花。就这种爸妈会给他塞满满一冰箱的肉，这话说出来，不知道他自己信不信。丢弃的包装袋我都看到了，是附近的一家大商超，听说1年会员费都要1000了。我叮铃哐啷做完一桌有荤有素的菜后，立马拍照发了朋友圈。嫂子，有我和陆景川在，就不会让你吃苦的。不一会儿，陆景川就给我发了消息，你去嫂子家了。我说，嫂子又不会做饭，天天点外卖怎么行？侄子又在长身体的时候，我决定给他们做好1日3餐，让他们顿顿都吃好。那你不上班吗？大哥刚走，这种特殊时候肯定以嫂子为先啊。我辞职了，等过了这阵，嫂子情绪恢复了，我再去找工作。陆景川的对话框一直显示对方正在输入中，最后陆景川实摸也没发过来。我冷笑着关了手机，你能把自己个工资卡都给他，不就是笃定我会用自己工资养家吗？前世我一人打3份工支撑这个家，最后累死在打工的店里。现在我不拼了，我也辞职，大家一起摆烂，看谁先撑不下去。吃饭时，我端起装排骨的碗，给侄子满满1碗肉。秋叔，家里的事由我们大人处理，你就负责好好吃饭。谢谢婶婶，你做的排骨真好吃，比我妈带我在外面吃的好多了。陆秋叔大大咧咧。孟璇立马塞了一块排骨进他嘴里，吃吧你，肉都堵不住你的嘴。呵，看来没少在外面吃喝。孟璇怕我多想，连忙夹了好多肉放在女儿新月碗里。新月，你也吃，都是乡下的土猪肉，不值钱的。女儿好久没这么痛快吃肉了，开心的不得了。晚上，陆景川说公司加班，就睡在公司不回来嘞。我转头就跟孟璇说，嫂子，家里空调坏嘞，景川晚上也不回来，我和新月就在你家住一晚吧，你不用管我们在客厅打地铺就行。正好明天一早给你们做早饭，省得我再跑嘞。孟璇拒绝的话都说不出，气哄哄的甩门回了卧室。不一会，陆景川的电话就过来嘞，我买了新空调，你和新月现在回家吧，不要打扰嫂子休息。
孟璇送我出门的时候，明显后槽牙都咬紧了，还勉强挤出一个笑，真难看。嫂子，我明天再来，你放心，家里的事不用你操心，家务活都留给我来干。孟璇张了张嘴，又说不出一句话来，脸色跟吃了苍蝇一样。回去的路上，女儿新月开心地说：“妈，在大伯母家真好，能吹一天空调，还有电视看，还有肉吃，这点小事就让女儿这么满足。”我心里莫名一股酸涩。前世，陆景川把钱给了大嫂一家后，为了省钱，我和女儿是能省则省。女儿想去夏令营，我都舍不得。结果转头，孟璇就带着陆秋书去国外游学了。想到这里，我立马打电话给老师，说暑期夏令营女儿也要参加。妈妈，我真的可以去吗？女儿眨巴着眼睛，不敢相信地看着我。你之前不是说太贵了，舍不得吗？我没溜跟女儿多说什么，只说妈妈现在不想省钱了，反正钱省下来也不会花到自己身上。看到自己可以去夏令营了，女儿立马欢呼雀跃起来。第二天，我就给女儿收拾好东西，送去了夏令营，为期1个月。这个月我要让陆景川和孟璇把欠我的都给吐出来。你给新月报了夏令营，你哪来的钱啊？陆景川知道我花1万给新月报了夏令营，眉头都皱了起来。女儿马上就要中考了，老师说这个夏令营就是立达高中的通行券，只要参加了就有提前录取，这点钱总不能不花吧？而且不是谁都能参加的，只有班级前10才有机会。陆景川再混蛋，也知道学习这个理由没法拒绝。他叹了口气，你昨天说把工作辞了，是认真的吗？没有收入，那我们家怎么生活？狗男人，果然打我工资的主意呢。你平时反正在公司吃，我给嫂子做1日3餐，随便吃点就行，女儿又不在，我们一家哪里来的开销啊？嫂子家现在这么个情况，她都没心情做饭，那大人不吃也就算了，秋叔现在长个子，我们能不帮个忙的？你出钱，我出力，相信嫂子很快就能走出去了，你就忍忍吧。我一堆输出道德绑架她，噎得她一句话没有，出门的脚步都踉跄了一下。见我一早就来家里，孟璇的脸挂得老长，陆秋书倒是高兴得很，因为我根本不管他看电视，还给他做好吃的。他妈骂他，我还拦着，他跟有了靠山一样，看见我就笑眯眯地叫婶婶。正在吃中饭的时候，婆婆给我打电话，没好气地问我这个月生活费怎么不给他。江念一个月2000块钱都要我们催，你好不好意思的啊？前世每个月公婆都要从我们这里拿2000块钱，说是生活费。后来陆景川工资卡给了孟璇后，为了给这2000块钱，我晚上下班后就去跑外卖。现在想想，我上辈子真是脑子进水了，为啥要给他们这个脸？想到这里，我没好气地说，陆景川没告诉你们吗？他把工资卡给大嫂了，我现在要照顾大嫂，工作也辞了，哪里来的钱给你们啊？石摸，你为什么要把工作辞了？你辞了工作，谁给我钱？你们凭什么不给我钱？婆婆在电话那头跳脚，公公也一个劲的骂街。我直接挂了电话。孟璇听到是婆婆来的电话，嘴唇都微微发抖了。婆婆她怎么摸了？我听到她跟你要钱，我假装轻松的安慰她，没事嫂子，陆景川把工资卡都给你了，我们肯定没钱给婆婆啦，我相信她一定理解的。我这个婆婆在某种意义上也算不偏心，她一视同仁的讨厌每一个儿媳，我和大嫂她都不喜欢，真的很期待她来找茬的样子。果然还没到傍晚，我婆婆就杀到了大嫂家里。老大媳妇，听说老二把工资卡给你了。孟璇结结巴巴，对，是二叔自己非要给我的，不是我要的。老大出事，人家赔了好几十万呢，看在你养儿子的面上，你1分钱都不给我们就算了，你怎么还好意思拿老二的工资卡呢？还让老二媳妇辞职来照顾你，你是什么千金大小姐吗？我们陆家是做了什么孽哦？2个儿子都给你当牛做马伺候你，大门都没关，婆婆堵在门口嚎，街坊四邻都来看热闹。我立马给陆景川打电话，快来，你妈在大嫂这里撒泼要钱呢。陆景川听说，立马挂了电话，想必很快就要到了。这戏真是越看越精彩，好想来剥瓜子嗑一下。婆婆嚎到动情处，给大嫂跪了下来，要不然我这婆婆也过来，天天伺候你。孟璇吓得一激灵也跪了下来，妈，你起来，
我可受不起，你有什么受不起的？我们陆家的钱都在你手上，你有什么受不起的？旁边看热闹的也议论纷纷。这不是之前老公没了，弟弟弟媳来照顾的那家人吗？居然拿了赔偿金，还霸着弟弟的工资卡，也太不要脸了吧！听说弟媳还辞了工作，给他当保姆，一天3顿变着花样烧。我看那弟媳是个老实人，天天忙里忙外的。等陆景川赶来的时候，周围人指指点点，是他那个小叔子，钱给嫂子都不给自己妈。陆景川显然听到了，拉着他妈就往屋子里去，孟璇也赶紧跟上，把门关了起来。刚进屋，陆景川就对我发火：“你是死人吗？就这摸干站着，你不会拦一拦啊？”我咽下心里的鄙夷，担忧地说：“婆婆和嫂子，我也不知道帮谁啊，开玩笑，我为什么要拦？我恨不能再拱把火。”这时，婆婆看到餐桌上的饭菜，叫了起来：“1个月2000都不给我，天天自己倒是大鱼大肉，你们这些没良心的哟，养你们还有什么用？”陆景川推搡我：“钱呢？拿2000给妈啊？我哪来的钱啊？我现在又没工作，卡上就1万块钱，给新月交暑期夏令营了啊！不信你跟我去银行查，我身上1分钱都没有啊！”边说我边把包里的东西倒出来：“妈，我真的没有钱。”陆景川白了我一眼，又去哄他妈：“妈，我们这回的确没钱。”不等他话说完，婆婆一巴掌扇在了他肩上：“什么没钱？你不是把工资卡都给老大媳妇了吗？怎么会没钱？”陆景川急了：“大哥刚走，大嫂一个人带孩子多苦啊！妈，你在村里，家里种菜又养鸡养鸭的，没什么开销，这钱你跟大嫂抢食摸啊！他带孩子苦，老大车祸赔偿7、80万了，不都在他那里吗？他1分钱都没给我们。”婆婆又嚎了起来：“我看你们就是没良心，光想着自己吃香的喝辣的，不管我们这些老东西了，你们是不是巴不得我死？”婆婆又去拉扯孟璇：“今天你要么把老二的工资卡给我，要么就把老大的赔偿金吐出来，凭什么我2个儿子的钱都给你？”孟璇被一顿拉扯，实在受不了，拿出陆景川的银行卡拍在桌子上：“这工资卡我不要了，本来就不是我自己要的，你们1个2个干嘛都这么对我？”说完，居然蹲在地上哭勒起来，这可把陆景川心疼坏勒。婆婆刚想拿走银行卡，被陆景川一把抓住：“工资卡是我的，不给大嫂也不会给你。妈，以后每个月我给你打2000块钱，你不要再来折腾大嫂了。”婆婆拿到钱，立马不撒泼了，转头就往门外走：“你以为我稀罕来你们城里？啥都不是！呸！”我送她出门，刚到门口，婆婆给我翻了个大白眼，又厉声道：“老二媳妇，不是我说你，没事就去打个工，给别人当石摸保姆。你嫂子是什么千金大小姐公主吗？她自己没手，不会做饭吗？不会做就去学。我听人家说，现在城里给别人当保姆可赚钱了，有钱你多给我点。”孟璇的脸色越来越差，陆景川听不下去了，赶紧把他妈送走嘞。婆婆走后，孟璇竟晕了过去，我和陆景川又手忙脚乱把她送进了医院。医生检查说没什么问题，可能就是情绪波动太大，缓2天就行。可孟璇不知道为什么矫情了起来，赖在医院不肯出院，一会说自己头疼，一会说胃里恶心。陆景川在一旁看的是心疼不已，让我好好照顾大嫂。这是你老公吗？对你可真好啊！我出去打饭，回来时听见同病房的病人说话，可不是吗？陆景川心疼孟璇的劲，任谁看起来都会觉得他们像夫妻。而且在别人这么说之后，两人竟都没有反驳，反而相视一笑。恶心，我没有惊动他们。掏出手机赶紧拍了下来，然后装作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，推开门进去。老公，食堂里没给有鸡汤了，就随便打了点，你和嫂子将就吃吧。听到我的称呼，病房立刻安静了下来。他是你老公？原来是小叔子和嫂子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刚认错了。其他人开始交头接耳，这么劲爆的八卦，指不定背地里说成什么样呢。孟璇立刻把脸埋了进去，陆景川则找借口要回公司。怎么这回不搞暧昧了？孟璇住院，照顾他儿子陆秋书的活理所应当砸在了我头上。我天天带着他逛商场下馆子，要花钱就让他给陆景川打电话。那陆秋书也不是个懂事的，一天居然能花掉1000，我也不拦着。
我看陆景川能大方到什么时候？果然还没到1个星期，陆景川就给我打电话：江念一，你每天都带秋叔去哪儿啊？怎么要花这么多钱？我假装惊讶，他说这些都是嫂子平时带他来玩的地方，我也不懂。孩子说想玩我也不好拒绝吧，毕竟大哥刚走，让孩子觉得我们苛待他怎么办？就算这样，那消费也太多了，你跟他说说。你想当好人，让我开口当坏人，想得美。我拦住了刚拿了玩具准备买单的陆秋叔，告诉他，你叔叔说嘞，你最近买太多东西了，今天不能再买了。啊，我不管，我想要，妈妈说嘞，叔叔的钱我可以随便花，为什么不给我花？陆秋叔又气又跳，身上的肉跳起来，看得我眼睛难受。这几天我不拦着他，他买东西到处玩，心里舒服得很，骤然被我拒绝，心里落差太大，一直在店里闹腾。后来又气呼呼地直奔医院找他妈去了。妈，叔叔不让我买玩具，孟璇身上贴了个石墨理疗，正放松着呢，被突然出现的好大吓了一跳。哎呦，多少钱啊？叔叔不给，妈妈给。孟璇正从包里拿钱的时候，陆景川进来了，当然是我叫他过来的。秋叔花钱也太大手大脚了，稍微克制点，总归是好的。话音刚落，孟璇的脸色就变了，没好气地说，我就说我们孤儿寡母的会被欺负吧，你大哥走了才几天，现在想买个玩具都不给。见孟璇生气，陆景川的声音低了几分，他这几天都花了5000块钱了。5000又怎么了？你之前还说把工资卡给我呢，现在孩子想花个5000你都舍不得。孟璇突然又表演了起来，抽泣着说，早知道我就随你大哥去了，也不用一个人留在这里受苦。我在一旁冷笑着看两人有来有回。陆景川1个月不过1万多的工资，要不是我也工作，根本支持不了家里的开销。孟璇平日里就养尊处优惯了，现在又拿着大哥的赔偿款，花钱更是没个数。我倒要看看他们俩能把日子过得有多好。孟璇在医院住了1个星期，护士来催缴医药费，2万。医生不是说你没事摸是吗？怎么会要这么多钱？陆景川拿到收款单的时候，不体面地叫出来，干嘛这么一惊一乍的？不就2万块钱吗？孟璇不以为然，他平时做的肩颈理疗，做一次2000，他根本没当回事。陆景川看向我，我摇摇头，我都好久没工作了，我身上更没钱。他只能肉疼的去刷卡了。我们刚到家，陆秋叔蹦蹦跳跳迎了上来，妈，我想参加这个国外游学，可以去哈佛大学参观呢，只要59999，你给我报名，让我去吗？那个传单是我故意让陆秋叔看到的，我知道他一直想出国玩，打着游学的借口出国玩一趟，太对他的胃口了。好，我的宝贝儿子想去哪，妈都支持你。孟璇接过传单，目光灼灼地看向陆景川。陆景川倒吸一口冷气，急忙摆手，石墨游学啊，要6万块钱，新月参加夏令营1个月才1万。听他这么说，陆秋叔不高兴了，叔叔，你之前不是说我想要什么都可以跟你开口吗？怎么现在跟你要石墨都不给？你们大人真扫兴。孟璇脸色也变了，侄子的这点心愿你都不满足，不知道你大哥在天上看到会怎么样？随后把我和陆景川都赶了出去，说他累了，想休息。回去的路上，陆景川一言未发，我也懒得搭理。1个月就1万多的收入，还学霸总养别人，真是可笑。我前世怎么就瞎了眼，为了这种人累死自己呢？刚到家，陆景川开口了，念一，你看现在家里经济紧张，要不你出去找找工作？呵，哪里是家里经济紧张，是你自己经济紧张吧？我面上没有显露石墨，附和道，是的，现在大嫂出院了，自己也能带孩子，我也该出去找工作了。本以为59999的出国游能吓到陆景川，没想到他竟真的给了。朋友圈刷到孟璇出国的照片，我的心彻底寒了。给陆景川发去消息，嫂子和秋叔出国了，这钱是你出的，念一，嫂子不容易，钱花了再赚就是。一阵恶心从胃里泛出，太恶心了。自己女儿1万的夏令营舍不得出，
老婆打几份工不心疼，反而嫂子出国5、6万说给就给了，合着不拿我当人，当我冤大头呢。这下我对陆景川真的死心了，决定给自己找个退路，离开这个家，不然我这辈子都得给孟璇一家输血。但现在这个情况，陆景川肯定不会跟我离婚的，我得想个办法，让他主动提离婚。我假装出门找了几天工作，不打扫卫生也不做饭，水电费我也不交。晚上回家时，家里黑灯瞎火的，陆景川突然出声，吓了我一跳。你去哪了？家里没电都不知道交的啊，你看现在家里成什么样子了，我干嘛去？我去找工作啊，家里电费都交不起了，再不工作，我们都得喝西北风。见我说话很冲，陆景川倒是软了口气，老婆，我就是问问，这电费不是一向都是你来交的吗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弄，不会弄就去学，你送侄子出国玩不是很会吗？我直接提出孟璇花了6万出国的事，陆景川反倒是恼羞成怒了。那是我的钱，我想怎么花就怎么花，碍你什么事了？陆景川，我们已经结婚了，夫妻共同财产你懂不懂？别人的老婆孩子说花6万就6万，自己家电费都等着老婆来交，你可真厉害。我借着孟璇出国玩的事和陆景川大吵一架。过了段时间，我踩着孟璇来医院复查的时间点，跟他来了同一个医院，故意红着眼眶跟他撞到了一起。哎呦，谁啊？这摸不长眼！孟璇被撞摔在地，痛得直咧嘴。看到是我，他一脸震惊和不耐烦。念一，你怎么摸在这？我手里拽着伪造好的检查单，哭着不肯说话。孟璇见状，一把夺过了我的检查单。胃癌，弟妹，你怎么生了这么严重的病？我抢回检查单，哀求他，大嫂，求你别告诉别人，特别是景川，他知道了肯定要跟我离婚的。孟璇迟疑了一下，答应了。好，我不告诉他。随后又假模假样地安慰了我一会。我知道他肯定会告诉陆景川的，要的就是这个效果。晚上，陆景川破天荒的没有加班，还跟我一起吃晚饭。吃着吃着，我假装反胃冲进了厕所，他在厕所外面关切地问我，念一，你怎么摸了？我装出没事的样子出来，没什么摸，就是最近天热，吃了油腻的不舒服。陆景川怀疑地看着我，我做出为难的表情，努力咽下饭，在他眼里，我一定是在隐瞒病情。接连几天，我都故意算着时间，在他刚进家门的时候发出呕吐的声音，然后慌慌张张从厕所里出来，假装什么都没发生。念一，你最近怎么摸了？要不要去医院看看？陆景川关心道。不用不用，我去诊所看过了，医生说吃点健胃消食的就行。几次三番，陆景川显然确认我就是得胃癌，还瞒着他了。时机差不多要成熟了，新月夏令营结束了，我拉着陆景川看起了学区房。好端端的怎么想起来买房子了？陆景川迟疑着，我们家里现在也没钱买啊，我都问过了，现在买房首付很低的，到时候我跟家里借点，反正就用下学区房，等新月报完名，我们把房子再卖掉就行，也就亏点贷款利息。说完，我压低声音，假装小声嘀咕，我能为女儿做的也不多了。这句话落在陆景川耳里，可就是另外一副意思了。他想了想，又软了语气说，可我们家现在这套还有贷款呢，2套房首付不是更高吗？只要我们假离婚，不就是首套房了吗？到时候就可以享受首套房优惠了。什么？假离婚？陆景川的眼睛转了又转，我知道他心动了，这个套就是给他设的。反正假离婚嘛，等房子买好我们再结婚。景川，为了孩子上学，你也能理解的吧？陆景川犹豫着，你让我想2天，再考虑考虑。第2天，孟璇找到了家里，他开始套我话，听说你在给新月找学区房，我也来参考参考。嫂子，你们家不也准备买房吗？我觉得这几个你都能看看，以后秋叔上学也方便。说完，我拿出好几套资料给他，这都是我最近搜罗来的，学区和单价，给你看看。孟璇心不在焉地翻着，边翻边说，你还真的在看房子啊？那你生病这事不准备告诉陆景川吗？等房子弄好再说吧，我们家里又没什么钱，等新月的学区房搞定，我心就定下来嘞，到时候有钱就治，
没钱我也能放心的走。呸呸，别说这种丧气话。孟璇想打听的事都打听好了，立马找借口走了。我猜他回头就会告诉陆景川，我是真的病了，也是真的想买学区房，假离婚这是没猫腻。果然，晚上陆景川回来就跟我说，他同意假离婚。现在住的房子写的我名字，就给我了，后面再买的第2套房再写他名字。家里也没存款，也没啥好财产分割的。很快我们就把离婚手续办完了。从民政局出来，陆景川深叹了一口气，好似终于摆脱了我。我冷笑一声，好戏终于要谢幕了。回到家里，孟璇和他的宝贝儿子居然带着行李坐在客厅里。嫂子，你这是……孟璇一副女主人的样子，你和陆景川离婚了，这个房子现在当然归我们了，总算是无痛离婚了。你都不知道我和阿川等这天等了多久，一直想着怎么让你走，没想到你居然自己提了假离婚，真是蠢。我看向陆景川，陆景川慌乱起来，连忙去拉孟璇，你们好端端怎么摸过来嘞？你不是说你们今天离婚吗？你们都离婚了，我为什么不能过来？我亮出房产证，打断纠缠的两人。大嫂，不，孟璇，你看清楚了，这房产证上写的可是我的名字，要滚蛋的是你们哦。孟璇瞪大了眼睛，不可思议地看向陆景川，你居然骗我，你不是说只要办完离婚就给我一个家吗？是啊，我是这么说的，你身上不是有大哥的赔偿金吗？我们完全可以去买个属于我们自己的房子。陆景川不要脸的发言让我都震惊了，两头骗，真是不要脸。孟璇气得直捶陆景川，你居然惦记我的钱。陆景川吃痛拦住他，反正江念一活不了多久了，到时候房子就给我女儿，不也是我的吗？怪不得之前我说房子归我时他没有反对，原来是打这个主意呢。我拿出病历本甩在他们脚下，你是说胃癌吗？不好意思，这个也是假的，我本人健健康康，一点病都没有哦。你骗我！江念一，你个骗子！两人都愤怒地向我扑来，被及时赶到的保安拦住了。我拿出房产证和离婚证，亮出业主身份，让保安把这几个人连人带行李赶了出去。离婚了，房子归我，孩子也归我，垃圾被赶了出去，真是爽快。我把陆景川和孟璇做的那些事，照片和录音一起邮寄到了陆景川的公司，陆景川被辞了。陆景川和孟璇根本没结婚，孟璇舍不得自己身上那些钱，怎么都不同意和陆景川结婚。陆景川气得打了孟璇一顿，又被报警抓了起来。公婆心疼自己儿子，去孟璇家里大闹一场，骂他不检点，勾引小叔子。这下他们在当地也是出名了。看着他们一家闹腾的样子，心里不知道多痛快，就该这摸狗咬狗过下去。